慈天必生公，有人所提供的是这善缘啊，咱感恩，然后咱所有的空中大德好朋友啊，伫听节目的咱这道亲啦吼，大家合家平安，身体健康啦吼，那我们先感恩啦，法会圆满吼，咱昨呢还佫留一挂吼，咱的志工哦，做会底下咧，大家咱讲普遍啦吼，全部爱甲归位。好，过来的时候，那么感恩的哈啊，奉献的这位啊，这所有各位师兄师姐啦，真的辛苦了哈。咱呐有参加发挥，咱要来再普遍的，咱即马有准备真济啊，恁会使来载啊哈。啊，拢甲你完，拢完整啊，甲恁用一包一箱一箱，拢用好啊呢。再直接甲恁报告一下哈，感恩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过来就是吼，上烦恼的吼，烦恼就讲啊，即马在落雨，那要落那唔落安尼。咱即马安尼也是较欠水吼，所有的五谷啦、杂粮啦，也是讲山顶的吼，那无雨啦，这树啊哈，那一丛一丛安尼吼，感觉安尼活了生气，没有蓬勃，咱就会感觉讲，安尼来愈来愈热安尼吼。咱嘛是需要。靠树拿，吼需要迄个空气呀，吼，所以要多种树啊。有咱厝内底厝边隔壁，那是有空地，树啊加种挂，安尼上无较袂遐热了吼。来今日要来个安排一块，咱发挥吼，咱大家拢会对咧唱的《太乙救苦天尊》。救苦天尊，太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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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救苦天尊。超度法会，我做得很好圆满的哈，那我们就跟着唱，太乙救苦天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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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天尊，太乙救
村，太乙救苦天尊。来，我今晚来听这个太乙救苦天尊，就听到这里。但是咱听太救苦天尊呢，最主要的要甲咱讲，吼、哦，这真重要啦吼。啥、哦、物叫做道教的斋日啊？啥物叫做斋日？就是咧讲天干，是安怎讲天会甲咱干无？哎，吼干啥？就是讲你平常时咱人无得讲啊，食斋啦吼，食甲真清还是安那上无啦？吼、哦，又甲咱制定啦吼，制定一个啥物？就讲咱若是无法度讲啊，正在咧食菜啊，是安怎？吼、哦、啊，人上无爱一个表示表现，吼、哦、道德伊个庄严啦，吼、哦、最主要就是讲不食，吼、哦、即、這个人讲为咱众生过门个狗，迄毋通去遐食啦，吼迄袂使去甲食，吼迄是道教咧讲个吼。啊，牛吼讲忠于主人啊，佫较重个伊嘛对个啦吼。啊，羊讲有贵乳之恩，但是即嘛吼，咱即个道教斋期呢，又佫甲咱另外安尼，互咱佫较方便呢。就是咱家己去敬，敬讲啊，我食初一，啊一食十五，啊一食初九、十九、二九安尼，就是拢食阳日个啦。吼、哦，初一嘛阳日，十五嘛阳日，初九嘛阳日，十九嘛阳日，二十九嘛阳日，安拄啊食五工，一个月拄啊，互你食五工啦。吼、哦，这就是诸天神圣诞辰斋戒的日啦。吼、哦，人讲啊，初十五吼爱食菜，初十五爱食菜，原因伫遮。啊，这个九呢吼，初九天公生啦，十九菩萨的生日啦，二十九地藏王菩萨啦，这安怎叫做斋戒？吼、哦，这个花呢，定期咱要买唔买，这是看咱家己啦。但是讲，你若法度食五日斋，五日斋就是初一、甲十五、初九、十九、二九，这叫做五日斋。哦，安尼你甲禁一下，啊欢喜心用食这五天，初十五、初九、十九、二九安尼。太上洞显灵宝，福日妙经内底就甲咱讲，这叫做斋日。哦，斋日呢，就是大神啦、啊。哦，天尊佫甲恁讲，正月、三月、五月、七月、九月、十一月叫做定斋月。哦，定斋月就是讲，你若有想要修，哦，有想要修，哦，你得再食定斋月。定斋月就是啥？就是正月、食三月、五月、七月、九月、十一月，食，你就拢食一个月。正月你嘛爱食一个月，二月你就。等于讲无食无要紧，吼三月啊，佫跳到五月，跳到七月，跳到九月，跳到十一月，吼、哦，这就叫做一个月一个月，安尼拄啊，真两三四五六，拄好一年十二个月，拄好你食六个月，食六个月素食是用安尼食吼，这毕竟这种月，这叫做月修斋啦，月修斋健身善道，居家空泰，七座安康啦吼。哦就是讲，咱呢替祖先，还是以前的祖先无，吼、哦，咱上无啦，做一寡功德回向给祖先，就是尽量卖杀生啦，吼、哦，卖食，吼、哦，这就是太乙救苦天尊讲的，正月、三月、五月、七月、九月、十一月，这拢是食阳日啦，吼、哦，这就是，哦，咱要食，吼、哦，哎呀，还有呢，天尊有甲咱讲，什么可能日子会使？吼、哦，就是正月初七，吼、哦，正月初七啦，吼、哦，正月初七甲七月初七，吼、哦，地府度生日就是十月初五，水府见生日，吼、哦，就是三会日，就是你甲食三正月初七一天，七月初七一天，十月十五一天，安尼就十月初五一天，安尼就叫做三，吼、哦，咱讲三斋日，吼、哦，这三斋日。就是咱家己去定的啦吼，啊！但是咱若安尼定，你就感觉你爱写起，你无写起，你嘛是吼，我用凡些又搁袂记哩啊吼。天尊是安尼讲，伊讲正月十五、七月十五、十月十五叫做三元斋日。吼，有个人是食正月十五一天，七月十五一天，十月十五一天，拄啊三天，这就叫做食三元斋日啊。吼，
啊，三元斋叫食三元斋安尼。好，啊，搁有哦，咱搁有搁较简单呢，啊，搁较简单的斋日，哈，就是。正月初一当然叫天腊嘛，吼、哦，啊，所以人讲要食要食要甲食，咱如果说啊，我要甲食较简单，一个月我要甲食十天，会使无？会，系叫十斋日，吼、哦，就是初一、初八、十四、十五、十八、二三、二四、二八、二九、三十日，吼、哦，安尼拄好十斋日，吼、哦，会当互咱安怎？会当互咱的，会当。吼、哦，互咱有在持十斋日的人，这嘛是等于吼，对咱的这个吼、哦，回向个祖先嘛会使，回向咱家己嘛会使吼。这就是咧讲长定，你就是讲长所定持啦。你就你定，我定食一个月，我食十天叫十斋日，那这样也可以啦。吼、哦，天热日吼，也、哦、是讲道教节，也是讲大神吼、哦，大神的日子。咱一般拢有啦，大神其实即内底也拢有，十四个二星座生日啦，哦，啊，初一就做到济啊，吼、哦，啊，咱的这个元始天尊的圣诞，啊，初八就是啥佛祖的圣诞，吼、哦，啊，十五咧，啊，十五咱就免讲啊，十五足济啊，讲袂完啦，吼、哦，啊，十八嘛真正嘛足讲袂完，啊，三月二三妈祖生，对无？这拢是大。大节去的，大节日，啊，所以讲，咱也是有要甲吼、哦，有要甲持一个十斋日，吼、哦，安尼一个月都要食十天啦，吼、哦，心甲食好清，口甲食好清，安尼话啦，有没有功德有？啊，有，我们就要甲这个人讲八节的这个斋日，吼、哦，甲记好掉，安尼话啦，吼、哦，登记啦，安尼甲食，吼、哦，啊心。爱善良，心爱好，吼、哦，会话啦。安尼比你咧食当斋较好。有个人食当斋，心无善良啊嘛，真侪。有个人只咧食好看尔，吼、哦，心无真正有够迄个良心做个工课，吼、哦，唔是讲足正确个，吼、哦，迄种个食菜嘛，等于是零啦。食食斋，我是感觉食食斋吼，比较咱记较会调啦吼、哦，就勉强就食食斋啦吼、哦。啊，但是我。斋时我是绝对一定拢是食早斋，后、哦、过来就是十斋日，吼、哦，过来是三元日，只要三元日我嘛一定食的，吼、哦，啊过来只要有较重要的神圣的圣诞，吼、哦，诶，这个生日我嘛是同款拢食斋啦，吼、哦，诶，就是咧讲一种尊敬啦，一种尊重啦，吼、哦，安尼啦，所以咱安尼讲简单啦，这是长啦，有一位师姐啊，吼、哦，甲我问的啦。搞梅香酥这，你会使对电台讲嘛吼？啊，阮都无在食几个月，啊，敢有啥物款的较简单的食？啊，就是我即马咧甲你讲安尼，吼，食食斋日，吼，用食斋日安尼食就好啊。吼，啊，平常时啊，吼，啊，咱都卖讲吼，啊，掠来顾，掠来抬啦，吼，啊，都卖忌讳，卖，咱讲为着爱食，不为五食，不为五食啦，吼，像。众生卖讲啊，我都今日要请送啊，我杀一只鸡给你吃。安尼所有的这个罪过，拢迄个人，迄个人若无来，你都还袂杀鸡、袂杀牛啊。吼、哦，唔，袂使安尼讲。吼、哦，搁一人伫桌顶咧食物件，唔好学落好食，点点啊食，点点啊食，唔好学落好食，安就好啊。吼、哦，安尼师姐，我有甲你讲啊，吼、哦。你要食十斋日也好，还是要食三斋日也好，还是要食安怎吼？我甲讲啊，你就去遐记起来嘿。孙思邈真人呐、啊，他有说讲翻日月，吼、哦、大风大雾啦，吼、哦，人讲雷电啦、啊，吼、哦，像迄个霹雳啦、大寒大雾啦、四时这变啦，伊这拢有这个啥交合阴阳，拢有交合阴阳啦，所以讲。夏天，哦，夏天到到这丙丁日，吼、哦，冬至，吼、哦，到这个庚辛日，拢不可，吼、哦，合阴阳。因为啥讲，该不可合阴阳，意思就讲，翻书啦，那是有冲，吼、哦，人讲冲卦，有时阵，唔是讲啊，咱看，咱咧看人啊，嘛同款爱知影。
所以有的人哦，去共念一个香，当然艰苦；啊，去共创一个啥，当然嘛艰苦。迄有时阵呢，拄到去冲到咱的本命啊，所以讲哦，有时候啦，吼，最重要的、最主要就是讲要出门啦。吼，我定安尼讲，啊，就挽一个青，甲地落地啊，见青就破煞啦。吼，啊，当然盐米，吼，啊，用阴凉水啊，面啊，一四格甲洗洗，脚手洗洗，休休的，安尼。吼、哦，安尼最主要是讲，咱都今年都禁忌，都犯双门，啊，犯双门你要带双煞，会话啊，都亲戚至亲无去，佫袂使，吼，啊，无去袂使，咱就是安尼，咱就是挽一个青叶啊，甲地落地啊，吼，咱讲见青就破煞啦，吼，啊，即个吼双煞好啦，吼，双家有个人惊到都唔敢去，去袂要紧啦，你就是爱也要摕些物件，吼，啊，倒转来半路啊，若有看到。有流水狗啊，就甲弹掉，倒来吼、哦，用一个阴凉水，吼、哦，阴凉水就烧甲冷的啊，甲用一寡吼、哦，这个米，吼、哦，啊甲一寡盐，安尼盐米，安尼落去，辛苦静静的，安就无代志啊。吼、哦，这是咱若是讲啊，都家己的士大人，有时阵拄着啊，你嘛是爱去啊。你讲我都今年都袂使，袂使嘛是着爱去，吼、哦，迄种会当解破，吼、哦，不管安怎拢会当解破，唔无迄个讲完全。讲无改的啦，世间无迄个无改哈，有改，但系你有一个好心，自然就改啦。吼，即马安尼甲咱讲吼，但是吼，要阁甲咱讲一项哦嘿，你若如果讲食切一十五个，吼切一十五个这啊，吼你讲，阮就一个月就食一个切一十五安尼尔，吼安尼袂要紧哦，伊无叫你讲哦一。定都爱食食斋，也是爱食几个月。伊是叫你讲爱戒休息。你不管你有食切一十五，吼、哦，啊是讲有食杂斋，吼、哦，安尼话，伊就是甲你讲万物，就是要甲恁讲啊，就是爱戒酒食。酒啉过头嘛是肝会硬化会死啊，吼、哦，食过头的。吼、哦，这个人身体嘛会打波啦，嘛是同款会死啦。所以唔是讲食啥物斋，会当甲你保护你啥物。最主要是你爱家己戒酒食。吼、哦，你有食菜无食菜，都有够。伊较无甲你要求讲你一定爱食菜，但是伊要甲你讲的，就是包括了啥，包括人爱戒食、爱戒贪、戒酒。吼、哦，这呢，你若拢有戒就对啦，就如同啦。吼、哦，咱的天尊。吼、哦，已经会甲你下面啦。你敢有法度好做个三项、三这三项戒，你拢无犯啦。吼、哦，你无食菜，伊也袂甲你袂甲你见怪，啊嘛袂讲因为安尼广告甲你斩掉伊啦，不会啦。咱人诶，戒贪、戒杀，过来就是啥戒酒、戒淫啦。这你拢若有戒，我相信上天绝对袂甲你处罚啦，吼、哦。道教学术思想啦，最悬的就是啥？就讲学道理言啦，包括上乘理学也好，上乘玄学也好，最上乘的心学也好，这拢是一个道术。最主要要甲恁讲，你在这个范围要有一个广义，吼、哦、考，吼、哦，咱对安尼讲，某会考道无 A， 心会考无嘛 A， 仙术两门拢同款，都会，吼、哦，大而化之，吼、哦，显而不低。吼、哦，为一心吗？各一个唔知影，大家拢嘛是修行，然后托伫这个心甲性内底，都无分伊个悬甲低啦。最主要不过修为伊个程度，吼、哦，有较悬较低。吼、哦，所以有人讲啊，心啊，什么款心啦？伊个心计较悬，啊，当然有心计悬个啊。像咱咧讲啊，五院长就好啊哩，对无？院长甲副院长就差个啊。啊，总统甲副总统就差异啊，太无一定有分啊，对吧？所以讲，法师以民啦，以庶亲疏，以老定国，吼、哦，以固待灾啦。如果你今仔日若是讲国泰民安啦，嘛着爱风调雨顺，一定爱有这个民主啦。所以较早人讲，倒一个选什么款的皇帝较有福报啦，伊个国家就较平顺啦。好，不管咱台湾嘛，同款，台湾的五院的院长啦，那福报大啦，吼、哦，总统福报那大，副总统福报也大啦，应该大灾的话小灾啦。啊，那如果讲无的话啦，那就是
所有的百姓大家拢爱做伙啊，吼、哦，人讲同舟共济啊，吼、哦，啊，不管讲是地动也好啦，还是做大水也好，还是拢无爱敢落雨也好，我们还是要生存，还是要过日子啦。所以咱即卖咧讲，功力要哪去用，要哪去培养，所有的性功都爱用功夫呢，吼、哦。有神就好呀，唔是呢？吼、哦，像咱咧讲，常常咧讲碳量，碳量，吼、哦，咱的政府常咧叫人爱碳量，爱节约，吼、哦，爱节约，不要有碳量，吼、哦。啊，你安尼放烟火时，大官拢伫边啊，啊放烟火都要大官看，大官嘛拍炮啊，拍到欢喜，欢喜到要死，对无？啊，你咧讲未使，啊，你讲未使，碳量遮尔啊大，啊，碳量遮尔啊大，若讲到阿妈做，你较济几啊百万，你嘛甲放去。嘛，甲铺去，对无？啊，迄个毋是碳量，对无？啊，全世界人甲咱评估的啦，台湾本岛的碳量是最高的。为虾米？因为台湾人庙宇侪啦，吼、哦，爱拜神的人真侪，但是佛祖嘛真侪，吼、哦。啊，但是人无放，人咧无放炮的，就是干那哩，咱的道教咧放炮，吼、哦。迄位啊，放假人嘛是会讲话啊，毋是袂讲话啦。啊，你。要讲起来，讲较简单的，讲你法令都要安尼讲，叫人一张香，啊，若无到遐外口遐拢，吼、哦、有碳量的遐金炉、香炉，规个拢，甲你，拢甲你袂使用。啊，既然袂使用，啊，你放迄种空中烟火炮，惊死人！一届安尼，呼者安尼百几万、一两百万，啊，做一届，安尼遐敢都无碳量？有啊，啊，但是大官嘛是伫边仔咧看，是安怎？最后上放上济的就是啥？因为妈祖婆要回銮啊，妈祖婆伫要入，伫入要安坐啊。妈祖婆伫遐，伊若无目屎哭咧，跪啊地我输你啊！伊会讲恁遮戆地主砍地主啦，吼、哦！这我都，你都我都查掉，你都唔免。我若要坐，我扶坐，我都坐入去啊。啊，你若要安尼甲我舞吼，另一间我连座位嘛袂去坐。啊，你摸入的是啥？摸入的都查掉的啦，安尼尔啦。伊要伫遐坐，唔伫遐坐吼，唔是恁咧拍算的啦。吼，啊恁呐，如果家硬甲想无意思啦，吼，连人吼都伫遐冤家相拍迄种的啊，那妈祖婆伊安尼教育算失败呢？那妈祖婆教育失败，咱对妈祖婆是让妈祖婆见笑死安尼尔。吼，过一项，即个五院院长啦，讲到要娘妈祖，讲到要咧创啥，吼，达项都拢拼头前啦，吼，但是咧。安尼，恁讲的这個法律敢有算？无算啊，无算啊，吼、哦！啊，所以讲这种无算的吼，啊，讲到安尼，吼、哦，嘴甲全破，但是无实践的这种的，这你甲我讲，叫人讲干那差，厝内底嘛爱差一个人，啊那是公务的，尽量袂使烧金嘛，袂使差，安尼话啦。啊！你即叫这些所有人做生做做工作嘛，咱就无香无烟啊，无香无火啊。对吧？安尼来为着安尼碳量，啊！你若两届三届，干那安尼个硬出去了后，你三五当你安怎个烧金啦、烧香，你都无再烧遐济啦。所以讲，不管讲总统啦，有能力啊，无能力啦，吼、哦，五院院长有能力啊，无能力啦，只要你戒律敢讲出来，啊，即所有的法律敢讲出来，上无你家己本身爱做有够啦。你家己本身都做无够，你家己都伫遐咧拍炮啊，看人咧烟火咧放真水啊，你家己嘛伫遐咧拍炮啊，你敢知影讲这你固定叫人袂使，啊为什么你还佫参加伫伊内底？安尼敢是人哦、啊？哎妈都唔是做官的人是咧做百姓看的，但是百姓看恁这种榜样呀，我要放倒来放啊惊啥？对无？问题是啥？问题要沉倒来沉啊？吼、哦，啊是讲要安怎，大家来安怎，啊无看要安怎，对无？大拢无照规矩行，啊无照规矩行，迄真正互看到愤慨。平安喜乐来相依，愿在世间苦修行，踏彻踏悟相光明。断烦恼，断舍离，了无牵挂过一生。
下执着宽心胸，戒贪戒嗔戒痴念，平安喜乐来相迎。愿在世间苦修行，踏彻大悟向光明，断烦烦恼断舍离，了无牵挂过一生。愿在红尘苦修行，放下执着宽心胸，戒贪戒嗔戒痴念，平安喜乐来相迎。在世间苦修行，踏彻大悟向光明，断烦烦恼断舍离，了无牵挂过一生。来，拄只呢吼，听一通电话啦吼。姓范的哦，足少的呢吼。咱的范师兄啊，恁问讲，梅香师姐，较早的西公，甲即卖西公做法啊，像拢无同。我讲啊，较早的时代，甲即卖时代嘛无同啊，对无？较早的西公啊，入去走下马了，啊入去房间放炮了，尤其是迄个肉体下部迄间房间啊，炮啊，佫放较济咧。是啊，阿底下放炮，放啊莲花炮，烟，无放迄种咱的莲炮啊，种即一块一块安尼啊，甲偏入，甲偏入，甲偏入。为啥物甲放炮？就是灵无好会伫咧，无好会伫遐。吼，啊，迄放炮放，就是准备伫要出啊。吼，迄个时阵，吼，迄就是咧讲，啊，内底吼，迄炮要静静的啊，吼，啊，即个所有的即个吼，啊，有的吼，迄。一般人吼，拢哪知影讲啊，只队咧办啥，吼啊咧做啥，啊都一定会煮一锅来拜拜，哪像咧铺安尼，吼啊你嘛来互请一下，食一下，安尼迄拢袂要紧。但是吼，有时阵啊，有足侪人吼，会安尼想啊，啊即马拢无了，即马迄个人都若伫病院到病房了，直接就车去另外一个所在啊，对无？就去迄落。咱不管讲吼，北部啊、中部啦，拢同款啊，拢有一个所在啦，好互你藏嘛，对无？啊嘛无人去伊个房间甲放炮啊，啊嘛无人讲去甲赶啊，对无？即种啊，即吼以前跟现在是不一样的啦吼。较早的人哦，肉体若下晡吼，啊，要咱睏的是房间是眠床吼，是用房啊垫的，对无？拢嘛为中央遐就敲开啊。直接就甲卡开房啊，就直接就拆掉啊，对哇？人若出山出去，迄就拆掉啊，包括房间门窗拢拆掉啊。啊，是安那讲，伊迄个门窗啊，较早伊咧用的门窗就拆掉，伊的被啦，伊的衫啦，就主要伊用过的物件，就拢差不多拢包咧，就叫拢叫粪扫车来车啦。好，啊，所以讲这个问题啦，好，为虾米即嘛？范师兄，你安尼问，我要甲你讲诶，伊昨嘛有来，昨日来，讲昨日，吼、哦，伊嘛来带甲咱道修普品啦。伊讲啊，梅香师姐，我即马你咧讲，我即马来甲伊问吼，啊，发挥做煞，敢毋是拢爱放炮放足，甲放炮就是互遐，恁都拢来食饱啊，吼，啊来领修啊，啊恁甲放炮吼，啊有诶吼是无住高魂，啊是讲吼，啊都咱都甲开地主门还还来。吼、哦，互因入来享用啊！啊，恁敢无迄条煞发挥煞，
敢无安尼跑棒棒的安尼？安尼讲叫做圆满。啊，恁太拢无放炮哈？我讲无啊，阮无咧放炮。阮你注意甲听，上路尾绝对有做三龟九节。三龟九节就是咱的母娘伫要度灵，度只有咱讲有福身的灵，过来就是有想要修的灵，有想要皈依的灵。底下伊就做三规九戒啊，三规依兼九戒。你若要伫遮，伊就甲你摆咧伫对，比咱的这个吼，咱的五爷，伫咱的五爷，互伊在遐修行啊，吼。啊，你敢有听到讲，咱的这个法师伫遐吼，班班的，到尾也上路尾，甲你讲一下，去去去，以后路上不相遇，敢会甲你讲安尼袂啦？吼，一般的法师会讲去去去。以后路上不相遇，意思就讲吼，恁今日只食饱就各归本位啊吼，啊各人行各人的吼，啊唔通搁伫遮留恋啊。啊，咱诸天必胜宫唔是安尼哦，诸天必胜宫伊是请恁有想要修的这条这个灵，你会当皈依，皈依咱的母娘吼，啊加咱的道祖，伊伫遮领这个。这个工作，你天本地做的工作，最主要就是要让这个灵有机会啦，好、哦、来参赞，有机会，好、哦、来学修，好、哦，唔免吼，搁安尼一世一世安尼轮，好、哦，最主要这种有真大利益，所以咱若做到上路尾，一定要做三皈依，啊，过来就是爱跟你讲九种的戒律，好、哦，这九种的戒律，恁这个灵啦，愿意领受的话。那因就会偏左啊啦，就会偏左伫咱这个，咱的五爷内底，东西南北爷有中段咧领导啊吼，有中段元帅在领导，好，这就是互因有机会，吼，通我操啦，操并不是赶，也不是驱，把它驱赶。讲恁食饱就好，恁就好走，唔是安尼，吼，讲骂嘛是，有个人讲骂那是吼，较有神经啊，伊嘛要归母娘啊。伊嘛愿意要皈依母娘，伊嘛要修啊。做逐条灵芝嘛拢要修啊，因为是成白，人讲末劫时期啦，吼、哦。那有人要修上好啦，对无？啊，那有人要予你机会啦，有通予你听经闻法啦。啊，这种灵上爱就是会当予人收留啦，吼、哦，都毋是像咱咧讲甲予伊食饱就好啊，吼、哦。后壁迄句话佫甲讲安尼。讲去去去，以后路上不相遇，安尼就算讲甲只耍的好啊。啊，甲我小度，你尽量莫甲我小舅问，不是这样子啦。吼、哦，办这种吼、哦、地主的工课，要办这种修院的工课，一半修院啦。母娘，伊要修的是咧修啥？这经济呐，愿意要修，伊就予伊机会啦，都唔免搁再伫咧六道轮回啦。哦，安尼才叫做修啦，啊嘛，安尼叫做咱圆满，现在无爱放炮，唔免放炮啦，用拍炮啊就好啦。我拢用拍炮啊，哦，已经完毕了，上架，哦，咱讲奉上，哦，众圣架，众圣真，哦，会当回銮各归本位啊。你有话拢天顶落来的嘛，哦，天与伊嘛天顶落来，啊，咱要甲上架，咱是用拍炮啊，用感恩的，哦，那个炮啊声就代表炮声。哦，咱就无咧放炮，哦，咱嘛是同款有遵守啊，咱有遵守着讲吼，尽量，吼，咱的地球要让伊较久咧，尽量咱嘛是尽量啊，可以我们尽量减少啦吼。啊，范师兄呢，甲我点播一块歌，等我来找来，我若找有，我就甲你报啦吼，找无明仔再甲你报吼。啊，伫遮呢，感恩你啦吼。感恩你真关心咱的节目啦吼，啊嘛真关心咱慈天必胜宫每一届这个法会，你都有参加吼，无论是参加啥，即马都阁有人讲你甲我问啊咧，啊恁即马过来要办啥？我讲过来要办啥，小休困一下啦吼，小休困一下啦吼，哦，这个太累了啦吼，你个看遐，大家安尼足认真诶，等于吼，遐忝几啊工咧，毋是讲安尼免忝了。哦，大家都是哦，很用功、很用心的，哦，不是不会累啦，哈、哦、啊，但是做好，大家拢是发气充满啦，哦，这较要紧啦，哈、哦。来，咱就嘛来，请佛祖甲咱祝福啦，哈、哦，甲咱祝福一下安尼。
祝福咱大家吼，心想事成啦，吼，身体健康，合家平安，事事吉祥啦，吼。一里甘露洒人间，心如雪莲花自开。南彩云吉祥照，慈悲普渡在人间。一本心经一世缘，只为朝夕能相伴。心中大爱如潮水，一生百世永相随。慈天必生讲咧吼，感恩啦吼，啊，咱要请这个啊，咱的普遍的吼，啊，咱就是甲咱的会计甲讲一下，吼，啊号码电话号码甲留一下，吼，安尼，啊地址咱本来就有啊，你讲你有参加，吼，啊你也参加偌济阵，啊你要总请，啊阮就总甲你寄，啊你也讲，我就提几。吼、哦，几行啊，当来食平安，就是可比讲咱
一人嘛吼，啊你讲我摕两人当啊食平安，吼安尼啊是讲边啊厝边隔壁然后看，即马靠通膨嘛吼，靠一寡较辛苦的吼，通膨较辛苦就是啥，一般啦，吼啊单亲家庭的啦，过来就是咧讲老大人较无咧做安亏吼，嘛较无得趁食，吼安尼啊有诶囡仔吼无住伫身躯边诶，吼迄种诶，吼咱可能即届诶。发大鼻乡甲刀南啦，哦，大鼻刀南，哦啊，即个所有低收入户，哦，咱会请吼镇长甲乡长因去处理啦，吼，啊，长出来，咱就是吼爱有爱，吼，咱的这个，吼咱残障基金会吼爱有爱吼，即咱会甲留200分啦，吼，互因去，吼去做功德，吼啊，去分配。吼，因去方便啦，吼，较有机会啦，吼。啊，咱较无诶时间，吼。啊，若一寡吼教养院吼，啊，人讲需要，拢照分诶啦，因为咱无法度好传播，吼，有法度应付较够啦。因为算即摆要讲个通膨诶时阵，就是包括油盐米，逐项都起价啦，无一项无起价啦。吼，包括菜啥物，逐项都起价。吼，啊，所以讲即个产。咱讲教养院啦吼，啊，即孤儿院，即真的嘛真吃力啦。但是政府应该爱加减啊吼，有补助啦吼，加减啊有补助吼，啊无变啊生存下来吼，啊我们尽量吼，能够啊分配哈，能够分配的我们就尽量分配啦吼。啊嘛感谢吼，咱一寡孙仔仔，因都是拢啊，规是拢捐出去，有诶拢用捐诶啦。啊，阮遐破片吼，拢互恁处理安尼。但是阮一定有500-600分要互恁，若有要栽种，要创啥，即阮拢包好势啊。长着开始一直包装，一直包装，包装好啊。吼，只要恁若是要寄，你就甲阮讲者就好。吼，啊，有个人要寄，你若是要搁寄香啦、寄香款啦、寄啥，做伙寄拢无要紧，阮会搁另外用一个，吼，甲你包做伙安尼。吼，啊是讲你要爱吼，咱金盖绿蜂胶牙膏啦、何瑞美啦、洗面的啦，啊是抹的啦。吼，啊是讲，咱有咧食诶，遮所有诶，吼，顾目睭也好，顾脚头也好，吼，啊顾一下暗时较好睏诶，吼，真好眠，吼，啊是咱有咧食诶牛樟芝，吼，虫草王都可以啦，都是好的东西，吼，啊咱也是感觉讲好，啊来我都先做假，啊先做假，吼，啊你若是有当来姜诶办代志，你有留衫裤伫遮，啊你若个要搁假。普遍你嘛爱甲讲者，啊，顺续做伙甲囥伫内底，安尼煞免做两解工课，吼、哦，顺续甲会计讲者，安尼阮就会甲你处理甲足圆满诶，吼、哦。来，以上这嘛算广告啦，吼、哦。只要讲到物件，就算广告啊，吼、哦。来，我们做这个到中国有这个36洞天，哈、哦，72福地。道教这个洞天福地吼，伫道教中呢，吼神所居住的名山圣境，总称为叫做洞天福地。洞天意指就是咧讲通天之山洞啊，吼在此就是讲修道可以通天，通天地通，会当通甲变啥，我都做神啊。福地就是咧讲有这个真好的所在，吼，互咱伫迄个所在，那像去得到足好的地理。吼，啊，伫遐咧，伫遐静坐也好，去看诶风景也好，拢总好，即叫做福地啦，吼，福地，吼，啊，那要通天诶山洞，吼，名山圣境，吼，迄无毋是你去找就找有啦，较少，洞天福地，吼，即马中国大陆嘛是拢伫开垦啦，吼，开垦哦，即山顶，互伊即个路会当起哩，啊，用流浪，吼，起哩到上悬诶山顶。吼，去互你去看这个洞天福地生做安怎，迄、那个观念啦吼，啊，但是拢爱开足侪钱，吼，像老君山啦吼，武当山啦吼，啊是泰山啦吼，有咱有去过的所在啦，吼，啊是讲，哦，咱的母娘的所在，吼，迄拢足悬的啦，迄绝对拢爱流浪，无流浪你拢爬袂起哩，吼，啊，若要硬甲爬吼，讲叫做。讲咱要去你顶悬吼，一边算玉皇大帝，啊一边算王母嘛，吼、哦，啊你要去哩，迄、那个叫做爬天梯啊啦，啊就爱爬天梯，你就爱慢慢爬，吼、哦，迄有时啊爬甲大心开啊吼、哦，但是嘛是有去啊，都嘛是差不多啦，吼、哦，头头爬去你个顶悬，
啊，你就讲哦耶，我到上面了，最上面了，吼、哦，这就是讲有志呀，事就成啦，好、哦，你也愿意爬，有可能啦，吼、哦，你就可以爬到吼、哦、最高的地方，吼、哦。所以讲天地共浮屠内底了，佮讲天动，吼、哦，高比乃易啦，就讲官阶有分啦，金陵班级，迄、那个陵要大个所在有一个班级啦，吼、哦。上下无同啦，吼、哦，先生所居住的性境嘛有无同的所在啦，所以咧讲洞天福地，吼、哦，玉兔名山啦，吼、哦，十天之内，吼、哦，你若讲要去中国大陆十天内底，要去看这个三十六洞天，吼、哦，哦，这较难啦，无可能，吼、哦，迄种太远的每一个性拢无同，即偷偷欣赏，偷偷去。海外五岳三岛十洲啦，三十六经路七十二福地啦，二十四化四顶珠山啦，吼、哦，这呢很高很远很，所以讲吼、哦，我们有福气的哈、哦，我去看到哦，啊高高的也有去看到哈、哦，风景美的都有了哈、哦，有那卡一个有一个用哦。实在讲，一年走两年，走两个月，不是走两个月，走两届应该还好啦。哦、有的在海上啦，有的众天福地是在海上，啊、有的是在处在大地名山之间啦。过程的道教，吼、哦，伊咧讲上仙境，上仙的仙境，仙境的结伊的结气呀、哦。因为有青罗，有一个差别，所以天地共福，迄图内底画甲足详细。好、哦、讲，道本虚无啦，因风佛有物啦，气源充足，生运化而现分形。像咧，咱若讲去普陀山，普陀山就四面环海啊，你就爱坐船才会当过啊。吼、哦，啊，所以有时阵嘛是有真济所在是道教，吼、哦，而且所谓名山圣地，吼、哦，有时阵有时啊嘛。嘛爱坐船啊，才会过呢，无嘛袂过了。我伊啊路无开，嘛是爱坐船。所以讲，穷缺清净清幽真正。吼、哦，啊种开洞府依名山呐、啊，洞天福地。吼、哦，这就是人有迄个福报啦。吼、哦，唔只有所在遐尼宽。吼、哦，在中国大陆所在算足宽。吼、哦，要讲江河山角啦，足济啦。吼、哦，啊咱。台湾哦，啊讲啊，倒一个山，台湾阿里山咧，大家拢知啊。但是，国讲倒位啊山，讲无啥会出来吼、哦，因为山要外悬，吼、哦，无几粒啦。台湾的山无几粒，讲足悬的啦吼、哦。啊，风景足水的，嘛是有啦，也蛮多的啦。但是咱去无到遐、哦，没想台湾行无头啦吼、哦。所以做玉屋金台呢吼，吼、哦，这要修炼的人吼，唔、哦、是讲哦，我想要去遐。哦、我来遐占一个玉宇金台，安尼我就是新鲜应感无好嘿。你若无真正有修哦，啊，干那去你遐妄讲，安尼是无效嘿。北宋张君鹏内底就咧讲分级七天，分级七天内底，伊详细咧甲恁讲啊啥，就是记载了讲，这个洞天福地具体位置，主要包括十大洞天、三十六小洞天、七十二福地。这里面、哦、上天天君仙、啊、通知、哦、这里面都有神在那里啦，上帝名什么名真人在那个地方在你没什么跟你说、哦、你有的人说、哦啊、妖魔鬼怪也是会去抢地方、啊、没以前龙虎山、哦、也是一样，对吧，一定有好的地方、啊、有好的地方你去龙虎山魔他也要跌啊，啊，道嘛要爱啊，啊，所以讲道魔就是开始冤家啊，吼、哦，对，到尾啊，啥呢？连天书都有时阵啊，都还佫拍袂赢遐魔，吼、哦，啊，到尾啊呢，还佫有真济吼，遐野兽有想要修行正果，就包括讲狐狸仙呐、啊，买来助伊嘞，对不？所以讲有时候呢，啊，人讲山不在高，有仙则灵啊。好、哦、啊，所以上帝，哈、哦，上帝拢有命令真人来治这个所在，哈、哦，上天乾坤仙，
通知，这个只要这个所在是一个吼、哦、动天福地，伊绝对是会派吼、哦、天兵天将落来，吼、哦、无可能讲放互遐妖魔鬼怪吼，无、哦、想要收诶，啊伫迄个所在咧占地为王诶，无可能啊。所以有时候有些地方啦吼，人讲有助于成仙得道的地方，你嘛是着爱入去，因为问你啥物教的啦，吼啊，你是倒一个派系派门安尼，吼，所以中国大陆足济吼，哦，你要想要去认识，也必须要多走几趟了吼，不是只有这样看一看就有了吼。所以道教遴选的洞天福地吼，骗。全国处处山明水秀啦吼，所以清幽清净，一个自然环境吼，所以讲道教独天福地，除了自然环境以外，也佫有咱这建设起来吼，建设了即马有电梯有流廊呢，唔免互你爬甲艰苦一挂，还佫留下了很多吼珍贵的文化遗迹啦吼，珍贵的文化吼足济啦吼，自然景观。吼、哦，形成了吼、哦，咱对这个新鲜，诶，这个浓厚的意境、人文的观点呢、啊，吼、哦，还是会很喜欢的、啊、吼、哦，成为大众向往的人间仙境。洞天福地的观念，就是咱去看到啊，哇，好赞！回归本然呐、啊，实现的就是天人合一啦、啊，吼、哦，达到咱这真主的这部论所讲的天与地五并生啦、啊，吼、哦。现在讲天甲地甲我同款是做伙，因为有人嘛，有人才有法度创造仙境啊，吼、哦，嘛是有人去住，吼、哦，才会成就。所以讲万物以我为一的理想境界，是道教洞天所立现的自然的文人文的所有的这个合调啦，吼、哦。所以讲对这个生态，也是文明的建设，即马拢开始，吼、哦，有了很大的思维改变啦，吼、哦。你甲看即马中国大陆。因的火车，天乎你坐几啊暝日啊，后头乎你困，后头乎你食，后头乎你困，后头乎你食，所以就吼，就迄种个讲，咱有一块歌，坐火车来拉萨有无？嘿啊，迄落，你就会觉得说，哦，很 OK， 后头食，后头困，吼，啊有山景通啊看，吼啊坐咧火车顶悬，啊坐几啊暝日拢无要紧啊，有通啊困，用安尼嘛会使。吼，啊！即卖咱若讲，咱伫海底要看到讲，哦，较早个海偌水，吼！啊，咱若无再来去看，啊，人即卖有十层个迄种个，对无？迄个轮啊，吼，安尼，迄个是专门咧用观光个，迄内底啥物国家拢总有啦，吼！啊，去啥物款个游乐场所都有啦，吼！但是没想遮大汉啊，吼，74岁要毋捌去坐过迄个轮船，生做安怎吼？啊，有啦，去陪我坐一届啦，去陪我坐一届，坐船坐一届，还没有第二次，只有一次而已啦吼。后来啊，我一个徒弟也伫陪我，甲讲师傅你来，看你要安怎坐，我带你啊离岛。我讲好，我有时间我就来准备一下吼，看有机会通我来离岛无安尼。来听一下仙歌，哎，总共去两次吧，好、哦、两次了，一次去讲课，啊，一次跟我儿子去的啦，哈、哦。咱今天时间嘛差不多了啦，哈、哦。那么梅香也感恩啦，哈、哦。啊，咱的师兄师姐，吼、哦、啊，那是要等下车铺片的，咱提早，吼、哦，先来讲，因为物件即马较热，吼、哦，物件青青的都要赶紧再等，吼、哦。啊，咱嘛希望讲。该分寸的，甲分寸哦，啊，该会当做，咱尽量赶紧甲发还安尼。而且呢，嘛祝福着咱所有师兄师姐吼，拢身体健康，阖家平安吼。今日节目就做到这，祝大家吉祥平安，再见，拜拜。菩提生太极，太极生两仪。两仪生四象，四象生八卦。金木水火土，东西南北中，
春夏秋冬季，万物的一生。